为了让师生体验生命教育历程，新北市万里区一所职业学校去年认养了腊肠犬妮妮作为校犬，不过多次咬伤人和吠叫扰乱课程的失序行为，也让校方发起校犬意向的问卷，并引发各界关注。对此校方也回应，问卷只是作为往后照顾妮妮的参考，并不会就此决定妮妮的去留。万里区一所职业学校去年认养腊肠犬妮妮作为校犬，不过校犬妮妮入校之后出现多次的咬伤师生、咬坏老师名牌鞋以及随地便溺等失序的行为，为此校方也在日前以校犬意向问卷让师生表达对于校犬妮妮的看法，而问卷显示有85%的师生都希望校犬妮妮可以得到更妥善的安置，就是说我也可以去参与这件事情，然后我的声音也会被听见。对，那其实像他们也反映得很好，是说他们其实真的就是很理性的去看待这件事情，然后去做出合理的评估，然后去做出有效的建议。校方表示，这份意向问卷其实主要的目的是让师生能够表达与参与，并不是要透过问卷来表决决定校犬妮妮的去留。像是学生在开放性的其他建议项目中给出许多的回馈与照顾方式，未来就将作为学校往后照顾校犬妮妮的重要参考。对，当只犬种训练完之后，我们还是要让它社会化，毕竟狗是群聚的动物，所以跟人跟狗都需要有这些训练。所以当然是单独让它训练完之后还要再有这些社会化。经过我们动保处的兽医师的检诊之后，它还是有一些轻微的白内障。那另外呢，因为高龄犬它对声音比较敏感，所以有时候同学或师生一个突然的声音或动作会造成它会比较敏感，所以它会有一些就是预防的一些那个反应，那有可能会有一些追人或是咬人的动作，那这些都算是狗的正常行为。那我们可能就是要教导师生在跟它互动的时候，可能是音量、声音、动作要放轻缓，那这样的话应该会跟它相处，你们相处得非常的好。那另外呢，它的一些身体的健康其实还蛮健康的，我相信你在师生的照顾之下应该会过得很快乐。而这份意向问卷发出之后也引发各界的关注，为此新北动保处也即刻就派遣了兽医师以及训犬师进校来进行协助，帮助矫正与训练要陪伴全校的师生共同找到与妮妮相处的方式，解决学校所面临的难题。记者平涵万里采访报道。